电池不到1年可以免费换一组新的。大家看这台电动车，电池上面的这个数字30201，也就是23年2月1号的电瓶，到现在还不到1年。这组电池目前情况是只能跑个20公里左右就没电了，原来可以跑个80-90公里的。我们现在给这组电池拆掉，检测一下，看这组电池是不是有问题。如果有问题呢，就可以换一组新的。我们先用万用表检查 12.7， 第二块电瓶是 12.7、12.8， 第三块电瓶也是 12.7， 第四块电瓶还是 12.7， 最后一块也是 12.7。 我们从这个万用表检测上来看是没什么问题，不过检测电瓶不能相信这个万用表，万用表是检测不准确的，我们还要用这个专用的电瓶测量工具。我们检查一下，我们先检查第一块，这个能检测电池的寿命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电瓶是寿命是 48%， 内阻是 17.8， 显示需要更换。这组电瓶不太正常，我们继续检测第二块。第二块我们继续测量，检查结果马上出来。第二块是寿命是 98%， 内阻是 8.7， 这个是属于正常的，显示是优秀的这个电池。第三块电池我们继续检测，第三块电池寿命是 100%， 内阻是 8.3， 优秀，这块电池也是正常没问题的。检测第四块，第四块电瓶的寿命是 100%， 内阻是 8.6， 也是优秀的，没有问题。最后一块我们看一下，最后一块也是 95%， 优秀，内阻是 9.0， 也是正常的。这组电池呢是第一块是有问题的，我们再重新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这个检测按钮按3下，我们等待这个结果出来。好，出来了，寿命是 47%， 需要更换，显示那个内阻是18，内阻太大了。检查一下这个电池的外观有没有磕碰损坏，人为造成的。如果没有的话，那就是质量问题，我们就可以整组5块全部给它换成新的。这个检查是没有磕碰、没有破裂的。像这种情况，这个万用表根本就检测不出来。你看电压都是一样的，都是 12.7。所以说检测电瓶还得是用这个电瓶的专用工具来检测。大家如果有需要的这款工具呢，电池内阻测试仪下方有链接，可以点击购买，这样这个电动车就可以免费更换一组新电池。现在我们给这个新电池拆开看一下，这组电池是不是新电池。